出新玩法了，评论区输入烟花许愿，抖音就会给你发一场美丽的烟花。我来试试。烟花许愿。哇，真的，我要许个新年愿望。我的这个烟花好好看呀！哇，是挺好看的。我的也好看。哇，你这也好好看。哇，你们也试试吧。大家淘汰。狐狸，蛆。我觉得是水里面游的，你虽然淘汰。